小姐过奖过奖。不聪大师，我刚才带紧徐解元嘅诗句，你又口称过奖，可系不通道极噃？你与徐文秀有乜嘢关系呀、啊？小姐，徐文秀就即是不通，不通即是徐文秀。吓、啊，你就系徐文秀？失礼失礼，我真系唔信啊！徐文秀系当今嘅解元，天下第一名嘅才子，点会做和尚啫？小姐，徐文秀做和尚都系为你噶。哎呀，原来你假扮和尚。小姐，今番庆不见到管家挥手，不知应伯冲客跟前旁美丽闹。学得咁无赖，俾人知道有乜好啫？莫怪我未定罪咒，皆因有心不与雕共唱头。我系诚心诚意噶，小姐。你话二人亦见清过。一匹跳动鸡毛，你估我想扮鬼扮马嘅咩？不过为着小姐落讲嘅啫。只才明换旧旧行为，吃苦受的恩惠龙飞瘦啊！如果我唔扮和尚，又点能够见到小姐呢？咁唔好意思噶嘛，唔怪得兰香哋闹你。龙山就识冒充客周时候。盼能见友，三位来月点也无君文将礼貌，情得相对，也得相逢妙妙。曾莫相见，亦算天意造就。我心只愿不合鸳鸯。高殿的分头。上一心上一印同结皆偶，论正道理不接受。你海中呢条红颜实难自己救，不将妻欢送嫁，不忿妻不休。女人梗系怕丑噶啦，阿小姐，文秀当落注定罪咒。在田地不休，今朝初次被官府查究，广东家身也不愿愿走。我唔该你快啲翻入去啦，佢哋走出嚟嘅啦。小生告退告退。
藏喺后叶花边，诗句为回命好求。此番慈航宝道有心人，便在情海浮沉相守。哎，作揖作揖，出家之人无俗艳啊，岂今你世间情爱惹烦愁啊。公子见谅，善哉善哉。好啦好啦，你唔讲就罢，等我去搵佢。哎呀，就算你系要许，你都俾翻元真服我啊。系，俾翻你嗱，阿你啊，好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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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公子啊，啱紧啦，你请个女头饮杯茶，等贫僧咧慢慢同你讲咁好嘛。多谢法师，感激大师。你一个例子，一开门撞见你个大头和尚。哦，不理
你仲認得我和尚咩？錯啦，不通和尚又係我，徐文秀又係我。八姐，啱啱見到你，我唔該你帶我見你小姐。嚇？帶你去見小姐？係喎，我喺正門啊，又唔敢入啦，又走嚟後門呢度，想話碰下機會啦。點解等咗幾日都冇機會？而家啱大啦，見到大姐嚟，唔該你帶我見小姐啦。我寧願拜下你，我寧願跪下你添。好啦好啦，嚇咗你啦。我帶你見阿小姐得，係啊嘛，你要規規矩矩嘅噃。啊，我好斯文嘅嚇。小弟奉爹爹之名送来聘礼，
与兰英小姐定亲啊！啊，带齐礼物嚟添啦！系啊，伯母。金钗玉兰配，继变花。最好啦，望言实你早日高中就早日迎娶啦。梗系啦，伯母，我自问才华堪以马，金秋胡子望京华，大登科后少登科，更被吹迎风。我先行叩见岳母大人。得啦得啦，好言使。管家系啦，快啲将礼物收下，多多打赏来人。系系。咁小事亦都要告退啦。好。
望你捉住危机回返啊嘛。咁你又唔使担心嘅，只收文定花轿未临门，寻野夺魁为朝天，真名方可奉孩断。昌字也英也定，妻女无法念。是啦，夫人，见过范公子一定会操纵你。傻嘴，妈，秋文讲得对啊。万分之都未必可能见识，人会分还未见，他朝会的这闲言，王旁皆世事清楚。唔得，上司门第点用重婚之女呢？此头亲事系我亲口应承嘅，不能反悔噶。妈，你膝下只得我哋两个女啫，你平时都咁爱锡我嘅，你点会忍心要我嫁一个唔愿相对嘅人啫？范公子一表斯文，呢头亲事确系唔错嘅。阿妈就行要你嫁佢。妈，我点都唔肯嫁入范家嘅。婚姻大事系父母做主，我点都要你嫁。凡系我终身幸福，我点都唔肯咁马虎。嗱英，你平日啊千依百顺阿妈嘅，点解你今日要反对呢？哦，唔通你心目中有情人嘛？点解你唔嫁阿妈？你讲啊，系咪有情人？系啊，冇冇。哎呀，做咩张床做咩啊？冇嘢啊，妈冇嘢，咁我睇下咧。睇睇冇啲嘢咧，妈冇。哎呀，做咩做咩？吓吓，八八八大件夫人。唉，女离时啦你。金枝玉叶多矜贵，感受狂风浪蝶啊！窝藏浪子在闺房，究竟白闺可有梦话癫？夫人，小生多得把得正啊言，对玉女三全。不能欲见贵中女贤妻，翻开斯文无赖，唔好同我讲说话。
话？写啦嘛，你见啦，攞晒出嚟咪写，写啊！屋主啊，唔准你去，去边事啊？嗱，我嚟话俾你知啊，犯街头身时唔准你反悔噶，知道嘛？小姐，你做乜咁伤心呢？我有乜办法唔伤心？我已经同徐公子订咗婚噶，阿妈又逼我嫁去凡间，又讲咗句扯，连一句说话都讲唔到。小姐啊，我哋可以去揾佢噶。点啊点啊，揾唔揾到啊？我已经周围打探过，都冇阿大师姐同阿秋云嘅消息啦。阿妈，我揾唔到卡车，咁点算呢？咁你哋快啲同埋再揾我啦。阿妈，你话我多口话你咧，卡车呢次失踪啊，关你即佢同范家定亲之错啦。我点知佢咁硬颈噶？呢次真系俾佢激死我咯。阿妈，我家姐有咩不测，咁又点呢？呢次阿兰英同阿秋文失踪，梗系俾嗰个坏鬼先生徐文秀搞佢哋私奔嘅。阿妈，如果俾阿爹知道，咁点算呢？你千祈唔好写信话俾阿爹知啊，斩佢担心噶咋。嗱、哦，仲有啊，呢件事唔好传出去啊，唯有设办法慢慢揾佢啦。我知道啦。老年人轻叹啊！今晚月白风清，不如吟诗消遣下吧啦。吟好啊，万我陪啊回芳园内，情有景致对中压怡情啊，消失未觉夜眠时，静立任我来领。夜有禅院的几人情，惆怅东风恨不醒啊。夜是荒凉，春深夜的更行，飞梦都重成。夜是荒凉，春深夜更行，飞梦的都重成。啊，阿叔啊，估唔到原来你啲好吟诗噶，好佳句添。唔系我啊，老爷。唔系你边个啊？我边识吟诗咧？唔系你，我系。你就是松江徐文秀的舅父咩？是啊，
你识我外甥嘅咩？我唔识，我唔识佢噶。不过我同佢同名共姓，佢嘅才名又文远近，我对佢十分欣仰啊。哦，原来系咁嘅，系咧，阿公子，咁你姓香何处？何以你又会喺市内留宿啊？广东地主生乡情，我为父父是官上京，前途想眼明正，恐怕接不灵正。贪字女清幽，所以嚟借宿嘅大人公正贵嚟。换下新前路，向前继兴，你当初树香世代。你保卷是否在广东啊？却连父母早已亡命，孤单身世是浪情。你讲你身世孤单，我哋都可谓同病相怜咯。大人，你身为显贵，我又点能相比啊？公子，你有所不知啦。虽为利梦上村，在朝富盛。你既获高官厚禄，又何用叹息声啊声？是单身下游去，终日相孤零啊。他日落门中啊，接千岁声。哦，所以原来大人为咗宗祠担忧。我未上嚟，真是玉甲把公子你咁。如果老夫啊有一个学你咁嘅孩，我就安乐晒咯。大人你讲笑啫，我边算有咁好福分做你嘅儿子啊？我咁又唔系唔讲咯。如果你唔嫌你嘅说话。老夫可以啊，收你为命令看待，唔知你又肯唔肯呢？吓，你收我做命令？系，因你年少无父，我亦年老无儿。若果父子相称，彼此一齐上京就较为方便。你想真啊？小姐啊，太认啫，得嘅，秋文，我系女仔嚟噶嘛，而且佢同马一丁系一段之神，伤害穿咗，唔好意思嘅咧，将来嘅事将来结算啫。我哋而家去揾阿徐公子嘛，咁佢系徐公子嘅舅父，而且系你嘅舅公老爷，怕咩要做义父先啫？系喎，吃，我跟佢上京，揾徐公子就方便得多噶，嗬？当然啦。你想便未啊？希望大人不弃敢不从命，你干爹在上下二叩头。免礼免礼。白发苍苍人已老，至今才听换爹声啊！六门有此都可冲泪。阿乖仔啊，你个名叫徐文秀啊？系啊。你啊表哥又系徐文秀。系咯。下日两个相见啊，叫起阿文秀嚟，都唔知边个认我噃。干爹，我哋而家都建成父子啦。咁就应当系子随父姓啦。系系。不如啊，咁你就跟埋我姓陆啦。啊，我就改你世杰为名好嘛？多谢干爹赐名。系，好乖仔。好干爹。好乖仔。好干爹。系系系系系。哈哈，你我得中探花，你嘅外甥徐文秀又高中状元。真系令老夫可喜可贺！哎呀，乜说话？
都是我主豪福的、啊、我义无声上自然上临，他尚未回来向各位致谢，万不对不住。我哋有事在身，就先告辞。多谢你哋有事请便。我同阿同僚仲有好多嘢商量，真系。哦，你嚟啊！同僚请坐，你请。请坐，请坐，坐。系咧，同僚有咩事干呢？问得你令我尚未成亲，我小女兰英仍待字归宗，若果你不嫌弃的话，大家联袂秦晋。哦，好极好极，素来文得令千金，有才对之气，如果不嫌弃小儿的说话，那就最好啦。哎呀，爷我快应承啦。点解呢？是不知公主欢不欢喜这个婚事呢？嘿，世杰素来孝顺的、啊、而且婚姻事应该由父母做主的，怎会有啊欢喜的、啊、哎，这样就好了。阿老公，那一言为定，我们择吉成婚啊。哦，好奇好啊，好啊，好亲家，好亲家。阿姐、啊、世杰、啊啊啊、这位就是世侄。哎，果然英俊英俊。我想阿世杰啊，我介绍你识下啦，呢位就是兵部尚书蔡大人，快啲上前拜见世伯。拜见蔡世伯。哦，乜世伯啊，叫外父先啱啊嘛。吓，外父？阿世杰。吓、啊，外父曾替我意。把良缘拿定，相配尚书小姐，多个蔡兰英。吓，爹，我点娶得老婆噶？点解啊？有咁大个仔，点解会唔娶得老婆？你傻嘅咩？吓、啊，孩儿初入翰林，儿非初得还未定方，当以前途为重。都不用涉及儿女私情。嘿，事业前途一件事，娶妻计后又一件事啊嘛。你父年将佳玉春，常因中是心难平，早盼心夜落更，恨得佳偶似天成。少年及第末王恩，自可成牙亲，从父命恩。小女纵然非步稳，堪称严压洛阳城。才郎淑女配成双，金玉良缘天注定。西伯，哎呀，西杰啊，你不必多讲，我应承咗阿太人噶啦。系啊，老夫先行告别，回乡准备一切，等候你往到来迎随。啊，好嘅，好嘅，请啊，啊，请。爹，婚姻大事，你点解咁快去同我迎应承人事啫？哎呀，阿兰英有名系才女嚟，艳伴洛阳噶。嘿嘿，呢啲正正系你嘅艳福啦，西爷。你又未见过兰英，咁你点知道佢系才女呢？人哋讲啫，最怕有名无实，系咪？咁你就咁唔知咯，啊？你又点知道佢有名无实呢？阿老爷啊，春波状元同埋广眼过嚟拜访喎。系，系，请。遵命。哦，拜见恩师，拜见舅父。咦，六弟兄，不咁早到啊？吓，早啊！我介绍你识啊，
呢个陆世杰啊，即系你个表弟，系我个干儿嚟。啊，世杰，啊，快上前拜见表哥。啊，拜见表兄。表弟有礼。因是令王令身皆显露，令府上自令国定人善惊。孙勇与我算得知一交，你纵得放眼我亦可输赢。多谢恩师提拔，今非永志亦有好啊，令品善定。听指导啊，听我目正真。快快莫名不我负气慢顿怎么高兴，哈哈，后王赐宴同欢聚，你祝你三人早获好前程。多谢大礼恩师，本生要赶住回乡祭祖，那日再来叨扰了。哦，你既然是这样，老夫亦唔勉强你咯。咁恩师请，啊、两位爷卿请啊，请啊。诶，阿文州啊，好啦，嗱，你个两表兄弟，即系自己人啫，你等先迟多几日啦。三番为怨气，不得正式记录人马分啊，因咩定啊，跳到金榜。提名回去可以命两门立的兄臣，两方便当作皇女三妹生一正，终生不忘情。难行得意的你苦红颜气，也怕你使我落忘情。爹，我怕你就开心啦，点解呀？表弟，皆因表兄早识子独女，不应暗骂
啊！人得龙身对象，任你受归得玉镜泥影，天可往人上真转情啊！人得辽兴显真理像，你恐难应分立听啊！明知啦，上上受归正啊拱猛。心不真改，我不负我兄者，高真爱表弟的爱表兄，家招相见不可胜啊！先知已经当天发誓，星星玉一万星啊，谁作天将永相拼？你哋誓愿有乜用啫？入于私定婚姻啫嘛，我哋双方家长同意嘅噃。兰英小姐点都唔会嫁你的阿表弟，我唔该你让翻兰英俾我啦。你都傻嘅，金银珠宝就可以双手奉送啫，老婆都让得俾人嘅，你癫嘅咩？阿表弟，和你饱思怜悯啊，嘈嚟都冇用啦！吓、啊，阿兰英失踪，
点解啊？阿妈，你都如今你唔好再隐瞒啦。家姐不要家为犯事本，我无能力康之位。吓、啊？咁佢点啊？佢竟以偷文出走不知踪，若系飘零，恐怕藏眼匿迹。哎，夫人你真系累事啦。独行独断去婚事，的子女儿出走，太呀坏呀！我唔知佢咁挨颈噶。如何应付嗰个探花郎？如想如思，想如迷呀！嗱，秋文翻嚟啦，八戒老爷，夫人。二小姐，秋文，大小姐呢？是去边啊？夫人啊，二小姐不会以范家楼婚事，她叫我同埋去姨妈处住住先，唔好话俾你听啫嘛。佢冇事啊，就翻嚟嘅啦。哎，咁我就安乐晒啦。你话若果唔系万一，六探翻嚟到嗰时点搞好？翻六探翻咩事啊？我已经受咗范家嘅查礼啦嘛。只医即阿兰英嚟嫁范家。我话几大都唔得。婚姻大事都是老豆做主咯。我话几大都唔得，由老母做主。老豆做主。老母做主。老豆做主。夫人，眼泛光眼，将儿生活求见啊！啊，仲想讲眼啊？快啲请佢入嚟啦！哦，兰香啊，吓有客到你嘅预备啦。知道。你咁早讲眼翻嚟啊？系啊，咪好啦、啊，我哋老爷翻咗嚟啊，快啲上船拜见啦！好好好好，拜见岳长大人。拜见，我唔系你岳长，呢头婚事我唔承认。咦？喂，岳大人，老丈人都有艺，我老丈怪得了世啊。专心拜我未有为礼，因为也合礼偷衣为我便宜成色两爱礼，许得定不知抵制，仍然令你矜贵，好姻缘又莫保证证，我是太家金贵势啦，系我承认，不过佢唔明啫。我唔明，我乜嘢都明，你唔明就真。老爷啊，新科状元到来拜访啊。且系新科状元，点会嚟呢处啊？失言，拜见岳母大人。边个系你岳母大人啊？谁人为你许婚姻，竟敢登门就称女婿啊？凭香宝剑为信物，兰英亲口都许我为妻，更为秋为得节锦衣环，便为蔡氏金龟婿，我句句真情照直讲。百年好合约难违啊！年轻一说话太过无稽，许婚当凭三书六礼啊嘛！小弟曾经下聘才家，正式系尚书嘅大女婿啊！沉香宝扇嘅来源，尚书当然知底细噃、啊。知咦知啦嘛！正婚至正蔡兰英。清明以善为回骸抗礼，兰英转赠徐文秀，当同文秀结夫妻。岳母大人，你作主张，当日曾经收我聘礼，一女又焉能配二夫，应该由我倡议迎佳丽的。贤弟无需你再讲多，讲多亦
无畏妇女情投兼意合，南英终是状元妻。乜嘢话？南英系我噶嘛？笑话，南英系我嘅。是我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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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反正是我的，是我的，反正教我点教我点哦，六亲家，蔡亲家，哦，大小儿来就亲。哦，哈哈，这位就是你岳母啦。阿细杰，快叫岳母大人。快叫岳母大人。哦，我不是你岳母，我不承认。蔡同僚，呢件婚事到底点噶？哎呀，你唔好听佢讲啊，佢都未曾明白呢件婚事系我做主噶嘛。哦，咁就得啦。阿舅父啊，婚姻事本属不要提议，早定联盟非虚伪，但应是我离婚妻。舅父今日到来正好主持婚礼。阿舅，啊，兰英系你舅父嘅新抱啊嘛，乜表弟嘅老婆你都想抢？唔系你傻嘅咩？阿姐，真转熟的元帅太无谓啦，我受过天下无佳丽，正人知你是无妃啊。阴阳表话过，定定帝啊！姐，不是一样都俾人嘅咩？你唔要老婆啊，我都要心抱啊，一于要力争。恩师，恩师，求辈偶应份正常批一，女有天能招三世念，既收聘礼，言于归也。光柔昌而翠兰英，一女岳母也曾收聘礼。论理由论情爱，兰英嫁我至啱；论世情论俗礼，兰英嫁我至啱。讲口齿讲实际，阿兰英应嫁我个仔阿世杰至啱。哎呀呀！知我意乱啊，心啊迷呀，还留为无分配问题呀，还留为无分配问题。三哥怎随一个叫妹呢？三哥同女婿不分一位，女婿不主贵。咪做，等老夫商量过一个好办法，请你哋三位去花园休息一阵先。唔得，走，带三位贵人去花园休息。遵命。阿公爷，你都请去西厢休息一阵先，等我想一个好嘅办法。好，喂。牙齿就当金吓，梗系啦。你大啲要嫁我个仔啊！嗯，李元波啊，家女，带阿大人入去西厢，入去。三位贵人随便坐，早晨告退啊！小兄，凡兄，呢求婚事你两位无谓争啦，咱伤感情嘅啫。吓，我唔争啊，老婆嚟噶噃，我系都要争到赢添啊。当然啦，点都要争，争到上金銮大殿我都要争，你帮我宣泄啦。咦，咁搞到咁啊，无谓啦。两位心意都盼到难应情负债。应该商量便达解决之问题。嘿，
情死得商量一为呀要迎春玉人归啊你等得的啦谁知道过境夜景不过一个入的迷喂面相有意和兴我愿牺牲一切啦哭是情啊六字口啊不必的艺无所谓的我的字退得到就如兴情别低对得了一人定争了未必入得坏表弟如果一京师肯让给我就不用我成艺戏啦天下多美妇大丈夫何患无妻呢争来做咩是呀为什么你是都要同我争呢咁为什么你又要同我争你不要同我争啊哦好笑啦哎好啦好啦你哋唔好咁嘈啦我就实行退出㗎啦我唔会同你哋争嘅你哋点样争啊阁下事请啊劝你就无谓同我争啦！你唔听见正话陆延卿话咩？佢话天下多美妇噃。啱咁啊，点咧？我补翻一千两银俾你，你搵个第二个靓嘅咧。好啊，咁啊好多谢你。唔使客气，唔使客气。咁一于系咁话啦，你应承啦。咁等我通知各人啊，三姐。啊，喂，我不过话多谢你一番诚意啫噃。唔啱咁咧，我补够二千两银俾你，等你哋唔选街牛啦。哦，即系假嘅啫，咪假咯。笑话，状元爷点会让老婆啫？喂，徐年轻，如果争起上嚟，你真系唔够我争噶噃。假嘅，我以前啊见优势。我的顿步为奉承你输妻话可以交聘礼叫一批妻我退妻恨恩对我爱情那许你可为日有半家贵寿你太过不知受愧此份人我誓要争到底，招致云牛相契，威过无定婚姻啊，未可谈贵嘅，不应该偷准奉为，要将定婚婚后礼咯。两心相爱啊，并未系下得点一谁称于我吧？胆包天，心不轨。无门旧合不能当真的皇上意不可废啊如此保险为期仲有假的咩我曾立聘知俗礼外家用我为西方你定咩我劝你跌埋心水就好啲啦你唔使諗得咁劲我劝你收拾情深吧要见我就真啊，小姐出嚟啦！哇！
睇真嘢。方燕姨，讲眼爷有礼。有礼有礼。姐有礼。系啊，我哋大小姐话，我特登出嚟睇你哋边个多情，就嫁俾边个喎。哦，明白嘅。我明白明白，唔使睇啦，大小姐，梗系我最多情啦、啊。大小姐唔系啊，我最多情啊，大小姐。我最多情，我最多情，我多情啊，大小姐。我最多情啊，大小姐。淑慕小姐有堂规，娇艳还智慧，愿拜谢老夫君啊，长治归位。我一定要娶我的。
是蘭英啊？是啊，我就是蘭英啊。哦，喂，我大人啊，原來那個才是蘭英，我應該儲他才對啊。喂，孩兒又在見，何苦變我貴？誰叫你當年愛，只枉用動天之計。婚姻講緣分，勉強又何貴？你曾願夫妻是情鴛鴦，倘有負情就來月的弊。哎呀，咁就冇法啦，確信良緣天注定，無方服去就結夫妻。唉，各有前因莫善人。最最年轻，咁就你与蘭英太过难。系啦，范年轻，我都话你唔够我争噶啦，你呢就应该要娶阿蘭香，我呢就应该要娶蘭英啦。乜你娶阿蘭英啊？你知道阿蘭英是你的表弟的未婚妻嘛？乜你表弟的老婆你都想搶嘅咩？问你个出嚟啊！阿婆，你唔好误会，阿表弟话咗唔娶噶啦，让咗蘭英俾我娶。份上，佢唔娶，我娶。你娶？我你娶嚟做咩啊？我娶做媳妇咯。我唔理你咁多，我揾着阿世杰，我问明佢。阿世杰啊，世杰，世杰，阿婆，你唔使揾啊，等我叫世杰出嚟见你吓。好啊，嘿，有钱你。世杰，是我甘心弃见世。讲起婚事，怎么应一位？表弟仍挂低一隻肺，仔你做法都避免蚀底。啊，蚀底都冇法子噶啦，鬼叫自己唔娶得老婆咩？吓，你点解唔娶得老婆？系咧，我真系唔娶得老婆噶咧，咪让俾佢娶就好啦。嘿，如痴做法太无谓，蚀字退婚成。家声名字有问题，你应从父命娶蘭英，你又将婚约来摧毁。阿姐，王建良，莫再逼我娶娇妻啦。究竟你点解唔娶啦？女子确实无眼娶娇妻。吓，你系女仔嚟？系啦。有乜作弊？为想向个君，无扮成娇子有心作弊。王建良佢是我真心爱女，何以学人哋娶妻？佢八斤老身作主，而家发郎私奔汴京的放礼。爹，今日为国万分而出走，年终相遇得太快。诗红扑朔胡秋为，为的徐乐。我哋定下福的街路，第一眼认辉，始终于怎么将系，气得意咁贵，应该的点啊，互相猜，心里越为浪永未派。你边幅阴阳最犯气运，我原谅你啊！天上都唔肯原
谅你嘅。还望孙老夫妻交罪，今晚保佑一家同乐融融。今次真系叫你伤心，值得啦，陆大人。感情一片凉，知恩惠，开门步步亦有关系。不以冤恩见娘，一世在所不惜计。我而家仔又冇咗，新抱又冇埋，我点理得你哋咁多？关我咩事啊？舅父，都唔关你事啊！关我咩事啊？我系你外甥啊嘛，咁阿兰姨系你外甥心抱。如果佢欺君有罪而要问斩佢咧，咁你系于心何忍啊，舅父？恩师，你长得朝光艳九定，君王之重有声威，方能一管奏天颜。欺君之罪有能尽啊世。太郎，陆同僚，呢次要你帮忙下，先搞得掂噶啦。好心啦，舅父你可怜下啦，唔系我冇咗个老婆，你冇咗个外甥心抱噶啦，舅父。帮忙下啦。你谂下啦，我睇错啦，咪算啦，算啦。哎，多谢舅父。你哋就欢喜得过咯。可惜我百年又是成虚愿，行得外生定计未莫悲妻。好啦，女儿皆配好良缘，再集良辰行大礼。该是今天到底得方才伴爱妻。一生一世，上生命为贵，何遇得玉女